首先登场的是我的本尊枪手，78级的枪手。那他的这个能力啊，虽然说没有非常的强，但是因为这个活动它只设定在60级以上，所以78级来打这个基本上不是什么太困难的事情，一切都只是时间问题，所以我们就赶快的到下一个角色去。接下来这个角色是我的72级的妖精，不过这一只呢，我是把它练成火妖。好，那基本上它的机体也没有说非常的强，就只是一般的装备，而且防御才刚破百过一点点而已。好，那原本我以为应该可以稳稳妥妥的过，结果没想到进来之后才发现我忘记补水。好，那自从这个boss 变成死棋之后呢，哦，一切的这个情况啊，就完全被扭转过来了。哦，因为死棋它很会晕人，而且我的水是不断在下降。那我就心想，糟糕，这只一定要打很久。那再看我的魔力呢，又只有一点点，有的 MP 啊，只有一些些，那怎么办？我就只能跟他耗，一直耗耗耗，耗到他水结束之后还没打完，怎么办？哇，糟糕，我的血一直扣，那 MP 也没了。而且这时候我才发现说，原来我是在负重的状态下，所以 MP 是不会回复的。这时候怎么办呢？只有一条路，就是跑啊。不过在跑的时候，其实那死棋一边跑一边晕，一边跑一边晕，最后我还是只能选择跑，因为根本没有办法打他，现在血一直降一直降啊。好，那在移动的时候呢，我发现我的 MP 没有办法补，而且娃娃好像也带错了啊，所以赶快换个策略啊，把那个娃娃换成可以恢复 MP 的，然后负重也把它处理掉，好让它恢复一下。不过到最后时间还是不够，因为时间已经快要到了，而且我的 HP 只剩下一点点，怎么办？哦，那我在心想啊，大概只能跟他拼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走过去跟他拼一下，拼到反正顶多也是失败收场这样子而已。幸好在最后几秒钟，终于把这个死棋砍死，而且我的 HP 也剩没多少啊，真的是这个千钧一发。本来以为是稳妥妥的，结果想不到居然只打了最久的一只。在66级的黑妖，那通常你可能觉得黑妖来打这个应该没有什么，对，确实没有什么。可是你可以仔细看一下，我这只黑妖的防御才-58，哦，那魔防的话也是没有很高，而且我的这个变身是用绿变，就是那只伊达诺斯的这个，打者，好，哦，那为什么呢？其实这一只角色是我移民走之后，它是没有任何的机体的，它现在的卡池是空的，那它的变身也只有少少的几只。这个就只有一只绿变，所以我只能变这样的状态下打，所以在这个什么都没有的状态下，其实打起来黑妖会有点吃力。不过幸好，黑妖的闪避本身就够高，那攻击力也还够，所以呢耗一点水基本上就把这个任务轻轻松松的给它过掉了，花的时间比较多一点，不过没有难度。再来是我70级的龙斗士，虽然说他的装备一般般而已，好，那我穿的装备呢也是算是临时组起来的，就没有很好。那很幸运的是，昨天我在开这个妈祖的箱子的时候呢，开到一把蓝武，那也很幸运的把它冲到+7。哦，那再加上龙斗士本身的有这个屠宰者的技能啊，所以他在打怪的时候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，所以这关呢就轻轻松松的把它解掉了。本来以为法师应该会是打最久的，因为我这只法师的等级才62，而且我的防御有才-79，那魔防的话100，那这个提供给大家参考啊，所以基本上这只法师是非常弱的，他才刚符合一些些这个可以参加任务的条件就进来打。好，那幸好啦，这个因为我带了500罐洪水进来，那 MP 又是在全满的状态下进来，所以呢补给算是相当的足够。那中间呢，因为在看其他的东西哦，所以有点小小的失误。不过法师打起来，我这次法师打起来其实还算是蛮轻松的。好，那没有几分钟的时间就把这个 boss 把它解掉了，很简单。那上面呢，这么戏剧性的把所有这五个职业啊，从等级高到等级低，那从这个装备非常的烂，甚至几乎是新手装，甚至是这个没有机体的这个黑妖，都可以这样轻松的把这个任务解掉，那相信大家心里面应该也有一个谱。好，那画面上这个呢，就是一些宝物啦，那我这一些角色里面通通都没有拿到啊，除了龙珠这个之外，其他通通没有拿到。不过或许你的运气好一点，你可能已经拿到其中一样。那小编非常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留言，让我们知道说你拿到了什么，那也把这个欧气呢可以带给大家。那希望大家都有这个好的打宝运。以上就是这一次活动的实测，
那感谢大家收看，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在影片的右下角按订阅，就可以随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